我教教主已死，把他的儿子交出来。口出狂言。 百里同君，此刀不拔，魔教众人不得下山，北离众人不得上山。若有人不服，便与我试刀。胜了叶鼎之，便可以如此目中无人了吗？没错，胜了叶鼎之，就是可以这么目中无人。不然，你也可以大声点试试。 哼，这是云哥的孩子吗？我叫燕氏，请问我的父亲是真的死了吗？白发仙，你随我来。 虞姬。 百里东君，我们的宗主，他现在在哪儿？他死了。是你杀了他？你觉得呢？和谈吧。和谈？我们还有机会和谈吗？ 我说有便有，想必你比我更清楚你们如今的情况。再打下去，除了死更多的人以外，并没有任何意义。回你们的域外去吧，对你们来说，这至少还能保住你们的家园。什么条件？一个人。你想要少宗主，宗主他才刚死，你就想用他来换回我们的命？ 我和雨季追随叶鼎之，是真心实意佩服他强大，自然也会承认他的孩子。我们是绝对不会背叛我们宗主和少宗主，这是我们的信念。如有违，吾宁死。若燕氏随你们一起回天外天，会如何？在你们东征之时。 叶鼎之是你们的英雄，可他死了呢？他的孩子只有5岁，随你们回到域外之后，是会成为那些人争权夺利的兵器，还是发泄失败怒火的对象？你只需要告诉我，回到域外之后，需要多少年，你才能和紫衣侯重振天外天，让他们中的每一个人都和你们二位一样，毕生誓死追随叶安氏。 6年，至少要6年的时间。12年，我给你们12年。今日，我百里东君与你们立约。 自今日之后，12年之内，域外各宗门不得踏入北离一步。叶鼎之子燕氏，扣留北离，12年之期一日不满，一日不得离开。这样可以了吗？我不信北离的人，但我相信你。